好，我们来看这个定理。他说哈，这个方程数，这两个方程式哈，这个样子等于0，这个样子等于0的话，那么 s 比 y 比 g 的话哈，是等于这三个小行内式的比啊。好，那这里的话有个条件就是说哈 ，s 呢 y 进哈，这不能等于0啊，也就这三个小行内式哈都不能等于0。好。那这个哈，它有一个几何意义啊，它的几何意义什么？我来先讲它的几何意义，以后再来证明它。它的几何意义是这个样子，就是说，这个代表一个平面嘛，这个代表一个平面。那 A1、B1、C 哈代表什么？代表呢第一个平面的法向量，也就 N1哈是等于多少呢 ？A1、B1、C1 啊。那A2、B2、C2代表这个平面的法向量，等于哈 A2、B2、C2了。好啊，首先的话哈，因为这个小内式都不等于0嘛，代表这两个平面呢没有互相平行。那没有互相平行的话哈，那这样的话它会交一条直线的。那这条直线它会通过原点，为什么？因为00点的话哈。000的话呢是它的一个解，所以的话哈，它们两个交线呢，它会通过什么？通过原点。那既然通过原点的话，假设这是原点的，那通过呢原点的哈，这条直线可以怎么表示呢？可以这样表示的，就是说假设哈，这个是这一条直线的方向向量，这个假设叫做 ABC 好了，叫做 ABC 好了哈。那这样子的话，这一条直线可以怎么表示？可以这样表示 ，x 这个是原点嘛，000啊，这个是动点是 SYG 嘛，这个向量跟 V 是平行的，也就 x 减0，比上 a， 会等于多少呢 ？y 减0比上 b， 会等于多少 ？z 减0，比上呢 c 了。就有这个关系式了。好，那这个关系式以后哈，我就可以知道什么呢？知道 x 比 y 比 z 哈是等于 a 比 b 比 c。那 a 比 b 比 c 哈，其中 a、b、c 哈什么？是这一条直线的方向向量。所以我们现在只要把这条直线的方向向找出来以后，带进去就是答案。好，那现在问题是说。这条直线的方向向量等于多少？现在这条直线呢是由什么？是由两个平面的话哈的交线构成的嘛。这条直线呢它是通过原点的。好，现在呢这个平面的法向量是 N1， 这个平面的法向量是 N2。好，那我把它取 yg， 取 yg 以后，这个 yg 哈，同时呢。这个垂直于呢这两个法向向量，那也就是说哈，这条这个它取的 yg 哈，这个方向就等于是这条交线的呢它的呢方向向量，也就是现在方向向量等于多少呢？现在方向向量实际上是等于哈 n1 cos n2，现在方向向量哈，实际上就是 n1 哈。cos 呢 n2，n1 cos n2， 好，cos 完以后等于多少？这个向量跟这个向量取 yg 的话，就是这个小内式，这 b1、b2 c1、c2， 比上多少？比上 c1、c2，a1、a2， 再比上多少呢 ？a1、a2， 再 b1、b2。这个就是它的答案，这个就是它的几何意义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呢用代数的方法把这个呢解出来。我现在把这个呢移过来，就是 a1 现在正式证明a1 x 加上呢 b1y 等于负的 c1 了。a2 x 加上 b2y 等于负的 c2 累积，这样子。
然后呢 ，s y z 都不等于0嘛。好，所以我就知道呢，这个 x 等于多少呢？就是等于多少呢？这个小内式 a1 a2 哈 b1 b2，分之多少呢？把这个呢拿过来，或者 c1 减，或者 c2 减，这是 b1 b2，这样子。好，这 y 哈 ，y 的话呢等于多少？y 的话等于多少呢？等于这个是 a1 a2 b1 b2，分多少呢？把这个拿过来，叫 a1 a2，这是负 c1 减，负 c2 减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就知道说x 这个的话，就可以把它抽出来 ，a1 a2 b1 b2，就抽出来。一抽出来以后我现在c 这一行跟这一行对调，就差个负号嘛，这负号就没了，那就抽出来，就是 c1 c2 a1 a2，就抽出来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这个在 x 多少 ？x 的话就把 z 的话抽出来，那这一行跟这一行对调，所以这个等于多少？等于是 a1 a2 b1 b2分之多少呢？这是 b1 b2 c1 c2，就抽出来。好，所以我就知道这是 x 比 y 比 z 就等于多少呢？就等于这个是 x 是等于这个嘛？这是 a1 a2 b1 b2 b1 b2 c1 c2，比上多少呢？比上这个是 a1 a2 b1 b2 c1 c2 a1 a2，好，再比上去，那就可以约掉。那约掉以后，我全部乘以 a1 a2 b1 b2，就得到多少？得到呢 b1 b2 c1 c2比上 c1 c2 a1 a2，再比上多少？因为全部同乘以呢这个分母 a1 a2 b1 b2，用代数的方法直接算一算就可以得到呢这个结果了。这个结果它有它的几何意义，那个几何意义呢就是我刚刚讲的，这样我们就证明了。